教你4步识破剪辑谣言，从程毅这次的事说起。21点59分，一个5万人的现场，网上传的结束时间是21点59分，说是比预定时间还早了1分钟收场。这个数字我先标一句待核实哈，不是我第一手拿到的。但你先把它记住，因为它待会儿要把一整条谣言给戳穿。就是这么一个据说提前1分钟结束的晚上，网上传出来的版本却是有位嘉宾耽误了时间被工作人员催下台。你发现没有，这2件事根本对不上。提前结束和耽误时间，他俩是打架的。我发现个事儿，今天这期我不打算追这条八卦本身，因为八卦3天就凉了。我想聊的是它背后那个更值钱的东西，一段几秒钟的短视频，到底是怎么把一件事的因果关系整个给你倒过来的。说白了，你看到的是 A， 实际发生的可能几乎是反过来的 B。 这个机制学会了，你以后刷到任何冲突剪辑都用得上。行，那咱们先把这几秒钟到底拍了啥说清楚。网上流传的那个版本很短，就几秒。画面里是一位工作人员走进舞台上的嘉宾，然后这位嘉宾，也就是这次的主角程毅，转身离场。配上标题一渲染，观感就成了催促、服从，这人耽误了大家时间。你要是只看这几秒，你脑子里自动就补出一个故事了。人脑就是这样，他讨厌信息空白，他一定要给你补一个因果。但完整视频出来之后，加上粉丝多角度的实拍，这个我得说清楚，具体流程细节我是综合网传信息说的，不是第一手，拿不准的地方咱们都标待核实哈。按照网上还原出来的说法，整件事的样子就变了。如果这个还原属实，那真实情况是，程毅这个环节是被前面的环节超时给压缩掉的。也就是说，他不是那个耽误时间的人，他恰恰是那个时间被别人挤占、被压缩的人。你品品这个差别。当然，这个因果的具体细节我还是那句话，待核实，但至少他耽误了时间这个说法，是跟提前收场的传言直接打架的。还有个细节，网上有一版说他点头致歉是心虚。注意啊，这是网传的解读，不是事实。但你把那个画面放慢看，那是他跟人无意中碰了一下，一个不到1秒的条件反射式的点头致歉。把这个动作解读成心虚，其实挺牵强的。一个人越是下意识的礼貌，越说明这东西是长在他身上的。结果呢，这么一个礼貌动作被翻译成了你看他自己都心虚。你说这冤不冤？说完表面这层，咱们往里再看一层。真正有意思的地方其实在后面，为什么一个看起来被压缩了时间的人，会被大众自动脑补成制造延时的人？这不是偶然，这背后有个特别普遍的心理机制，传播学里管它叫因果倒置。你想想看，观众看到的是什么？观众看到的是一个结果，程毅离场了，工作人员来了，时间紧张。观众看不到的是什么？是前面那个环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人脑处理信息的时候特别偷懒，他只抓得住眼前这个画面，然后就地取材，就近归因，谁在画面里，锅就是谁的。真正的原因如果在画面之外，在你没刷到的那几分钟里，那他就被整个跳过了。这就是为什么一个可能的受害者能被舆论加工成一个肇事者。不是因为大家坏，是因为大家懒，是因为那几秒钟的画面天然就把因给藏起来了，只把果甩到你脸上。我这么说吧，尽量说准确一点，从我看到的信息里，我看不出这里头有谁存心要害谁，拿不准的我也不瞎猜。真正在起作用的是机制，是那几秒钟的画面结构本身，就是一台因果颠倒机。这里我想停一下，因为有个矛盾特别值得说。既然完整视频能把事情说得更清楚，那为什么一开始满天飞的，偏偏是那个剪过的误导性的版本？完整版明明信息更全啊，按理说信息更全的应该跑得更快才对，可现实往往是反的。为什么？这就得说到平台的分发逻辑了，一个词，冲突偏好，
英文叫 conflict bias， 或者叫 negativity bias， 负面偏好。你想啊，一个短视频平台，它靠什么活？靠你多停留1秒，多划拉一下。什么内容最能勾住你？不是平淡的、正常的流程走完了大家鼓掌散场的画面，是冲突，工作人员催，艺人被迫离场，这里头有权力，有对抗，有委屈，你的情绪一下就被点着了，你就想评论，想转发，想说2句。而流程正常，时间到了正常收场，这玩意儿零情绪，零转发。所以在算法这台机器眼里，冲突版天生就是个满级号，完整版是个新手村角色，他俩根本不在一个 level 上竞争。真相跑得慢，误导版开了加速器，这不是哪个坏人在后台推，这是整个系统的默认设置。这一点你要是没想到，你就漏掉最关键的了。哦对了，还有件事得补一句，这次现场有个流传很广的说法，5万人里头，差不多90%都是冲着诚意来的，连现场安保都有点被这阵仗震到。这个数字我没法核实，当个氛围参考哈，别太当真。但就算打个折，它反过来也说明一件事，一个人能在一个拼盘性质的音乐节上，把观众占比拉到那么高，这本身就是市场用脚投票投出来的分量。这种号召力不是营销能催出来的，是真的有人愿意为你买单。行，拆到这儿，咱们把最有用的东西打包带走。我给你总结一套东西，以后你刷到任何冲突剪辑，不管是不是娱乐圈的，拿这4步一套，基本就不会被牵着鼻子走了。第一步，看这段视频有没有头，有没有尾。只有中间那几秒掐头去尾的，先打个问号。冲突往往就藏在被剪掉的那部分里。第二步，去找有没有流程单、彩排记录或者官方的时间安排。有客观流程的地方，谣言就没地方站。第三步，对时间。硬数据永远比观感可靠。比如这次，只要提前收场的时间线一旦被证实，那他耽误时间这个说法自己就站不住了。第四步，也是最重要的，把信息分3层。一层是事实，一层是现场目击者的说法，还有一层是网友对动机的猜测。这3层的可信度是断崖式往下掉的。很多人吵架，吵的其实是第3层的猜测，却当成第1层的事实在吵。对了，这次还有个特别典型的正面例子，5万人现场，等于5万个机位在同时录像。这么多角度一交叉比对，那个剪过的版本自然就站不住了。这在传播学里有个说法叫分布式核查，一群人手里的镜头拼起来就是一套反谣言系统。所以下次你再看到一个冲突剪辑，别急着信，先问一句，完整版在哪儿？有没有别的角度？说到底，这期从头到尾我其实没在替谁站队，我在拆的是那台因果颠倒机是怎么运转的。回到开头那个数字 21:59 分，虽然这个数字还得核实，但假如它是真的，那就是一个提前收场的夜晚，愣是被剪出了一个有人耽误时间的故事。你说到底是谁的责任？是那个剪视频的人？是偏爱冲突的算法？还是我们自己因为懒得看完整版，所以宁可信那几秒？这个问题我留给你，评论区我们聊。我给你留个具体的作业哈，你去把这次完整的现场视频找出来，从头到尾看一遍，再回来告诉我，你看完之后的判断和你只看那几秒的时候变了没有？看完回来评论区扣个字。真相有时候跑得慢，但它一般不缺席。这次那些没有第一时间跟着骂，而是安静等完整视频出来的人，不管是不是他的粉丝，我觉得都挺清醒的。这种沉住气值得被看见。